今夜经典翻拍，混搭师徒西天取经。那这一般来说，师傅得当这儿。对，就是你成了，你现在是我师傅了。你这个不是一般的膨胀了啊，师傅，好好。前面是什么所在？高老庄。高老庄米乐什么呀？八戒鲁虎变才子，马德华今夜遇知音。临行喝马一碗酒，浑身是胆，雄赳赳。临行喝马一碗酒啊，浑身是胆，雄赳赳啊。老郭今夜美梦成真，真的很给力。做的还真细致。您是不是？我试试。你说当个演员容易吗？别我们的微博控一哥，哎呦，您辛苦，您好，真精神，怎么着？真精神，这神经。来来来，别让老爷子等。亲一个，抱一个，亲。哎，就别捣乱。嗯，施主，请看天津卫视《今夜有戏》。有请我的师傅郭德纲。恶搞你们啊。谢谢谢谢，欢迎收看今天的天津卫视《今夜有戏》，有请我的师傅，也就是今天的主持人郭德谢谢各位施主，谢谢啊！今天的台上与众不同啊，相信这一期会非常的精彩。欢迎收看天津卫视《今夜有戏》，我是郭德纲，欢迎你们。那个角落坐的是我们的可爱的小助理小影子。哎，今天首饰又有变化啊！小影子穿上了婚纱，我徒弟也穿上了袈裟啊。给大家介绍一下，我徒弟也是我们的二助理岳云鹏。这个相声演员一般上台都穿着大褂民族服饰，今天他穿上了出家人的衣服，说明他要退出了啊。不是吗？不是，出家跟退出是有区别的。你今天穿的跟曹操似的，是怎么回事？对不起，我没看过书啊。那这捯饬的大伙儿一看就知道啊，这个是西游记里的一个人物，叫金蝉长老啊。你以为我得夸你像唐僧了是吧？你自个儿信吧。不，关键是我这儿有海魂衫。说的这唐僧是在海军待过啊。今天穿成这样，你觉得感觉怎么样？还行，超凡脱俗哈。就这个手不方便。哦，这人家好像那手得撩起来似的哈。是吗？对，撩起来好，拿着扇子，这手拿着醒目，嗯，还是说相声的啊。喜欢这个造型吗？还可以。喜欢《西游记》吗？喜欢呐。啊，《西游记》是四大名著之一。对，你把四大名著全部说出来，我看一看。《西游记》，你要说上来，以后还用你；说不上来，明儿我就换烧饼。我干得出来这事儿。嗯，《西游记》《红楼梦》《三国演义》《水浒传》，这里边怎么没有《哈利波特》呢？我怕您用烧饼。啊，《西游记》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书。我发现这些年来，每到暑假的时候，各大电视台都来回的放《西游记》的电视剧，可见它深入人心。小孩没有不喜欢看《西游记》的，啊，这师徒四个人非常的可爱。但我觉得在这里边来说呢，猪八戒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一个人物。嗯，啊，整个这个书虽然说是仙魔斗法，取经路上九妖十八洞，洞洞闹妖精，但实际上很多东西，你要是透过这个故事本质来看，它其实我觉得千家万户都会发生。那除了这妖精家里没有，其他的都能有。这里边唐僧宠猪八戒，其实就如同一个善良的父亲宠爱自己的孩子是一样的，啊，这个取经的路上啊，发生了很多的故事。这个猪八戒虽然说没怎么正经降过妖，但是他是不可缺少的一个人物。正因为有他在里边左右逢源，整个《西游记》觉得这么的丰满。当然了，咱们看的光是书上写的猪八戒，真正把这个人物立起来放在我们观众面前，我们是通过电视剧《西游记》。我印象很深，当年拍的时候好像是先拍了几集拿出来大家看，那会儿我还很年轻啊，那会儿我很青涩，当年啊，我印象特别深，看的是高老庄，哎呦，
就觉得那猪八戒形象太可爱了。这么多年来，我终于把这位老艺术家请到我们的现场来，和我们大家一起来聊聊天。掌声有请我们的表演艺术家马德华先生。您辛苦，您辛苦，来吧。哎，来啊！先别捣乱，别捣乱。您别听他，他们正起哄啊！来了女嘉宾，他们从来不这么喊啊。这个近距离的接触，马老师啊，真精神，老爷子是吧？您高寿？我年轻。您再年轻，你也得比我大几岁。我这比你可能大几岁，我差多了。我今年46。哎呦，看着可是不像。是不像。您这么说都说了30年了吧？您拿的是什么呀？我这是送您一礼物，我给您画了一张像。我们来看看马先生画的我。好、哦，怎么样？而且这么多嘉宾来了，都画我，唯独您画的我穿的是这条大褂啊。这大褂我穿了好些年了，谢谢您，我珍藏，我珍藏啊！来，存好了，存好了。这个。好，还有礼物，还有有人喊还有礼物，嗯，对，什么礼物啊？这个云鹏递给我，哎，来，哦，嚯，痒痒挠啊，谁缩小了叫痒痒挠？哎，大了这叫耙子，对，叫耙子，嗯，这耙子又能降妖除怪，哦，还能种地呢，还能搂钱的，哦，寓意深刻，这俩都是我的，我来一个得了，来一个，我来一个，俩，我来俩喝俩，这你看我皮划艇吧，以后就哈、啊哎，我还是来一个的命，这是、啊，来，您管，这个啊，老爷子今儿送我这个，这挺棒的，这个啊，嗯，对，嘿。啊，这个这经典动作是扛着吧？我记着，对，扛着，啊、扛着。哎，您看没有？哎，得扛着。走一个，你扛啊，走。这还能降妖除怪，降妖除怪。您看，好，就是怕他那耙子掉了，掉了那得，我们都躲着呢。嗯。好，谢谢，哎呀，看来我这结实，我这半天没动啊，我怕它掉了，这太棒了，与高人岂可交臂而失之哈、啊！今天马先生到现场来了，相信所有人都熟悉猪八戒这个形象，没有人不爱看马老师演的这猪八戒，是不是各位啊？是是，太好了，这个您认识他吗？我认识，这是我的一个徒弟啊。嗯，这个我瞧得像我师傅。我刚才说了半天了，我说你真敢这么穿的啊？这个假唐僧吧，这就算是啊。今天是一个好机会啊，是我把这给您吧啊。我们导演说了，说他打小啊看您这戏长大的，嗯，他特别希望在节目开始的时候，我们能够再现一下取经路上的师徒几个人，啊，好，闲着也闲着，来，哎，小月往这儿站，你们这一般来说师傅得当这儿，对，就是你成了，你现在是我师傅了，你这个不是一般的膨胀了啊，师傅您什么时候退出啊？您都是徒弟徒弟啊，都弄好了是吧？那就。让马老师再现一下八戒，我呢，我给来个假孙悟空啊，假唐僧啊，就猪八戒是真的，可是小影子，哎，快来粘胡子，快点，影子来沙僧，来沙僧啊，快来沙僧，沙僧穿裙子，穿婚纱的僧人吗？啊，对，啊，你就跟后边你是这个沙僧啊，对，我们这就取经路上，先闪开各部门，准备好了没有？哎是。给点音乐，你好好的。不是，我得骑着马。你这是骑着马，你像骑驴的吧？你这坐三蹦子来的。啊，师傅，好好的。前面是什么所在？高老庄。高老庄，你乐什么呀？高老庄，你怎么这么高兴啊？银僧啊，贫僧。好好说。贫僧。不能像八戒，前面乃是高老庄啊！不，我瞧像德云社。哎呀，我的妈！这猪八戒上面听相声来了。不是啊，我想跟你学相声。谢谢马老师，咱们坐着聊。坐着。来来，谢谢马先生，谢谢。快来，喝口水。
我们这儿茶都能喝啊。马德华八六版西游记猪八戒的扮演者，扛着大钉耙，甩着大耳朵，挺着大肚子，这个胆小贪吃懒惰好色的猪八戒被他演绎的形神兼备，不可复制，深深地烙在新老观众的记忆中。八戒今夜做客，回忆过往，和老郭聊聊他们师徒四人的难忘经历。您平时看电视吗？看电视。我们这节目您看过吗？看过啊。是吧，刚才还聊呢啊。不说七七看吧，看了不少期了。得了，给您添麻烦了啊。尤其是我那个太太，哦，这是钢丝。哎呦呦呦，纯粹的钢丝。谢谢谢谢谢谢。天天听相声。真是太喜欢你了。今儿没来啊？今儿没来。您瞧瞧，那天我上家看他老人家去。我们这儿一直有一个 PS 大赛， PS 您知道吧？嗯，就是他们把我那脸呢变成不同的人物。对，咱们看看今儿都有什么啊。对，在这儿呢。哦，变。嘿，这挺好。哎，我这是上哪儿去了？我这啊，来比较一下，这俩人就不挨着。嗯，下一个。哦，嗯，倩女幽魂，倩女幽魂，张国荣，王祖贤，变。你就糟践我吧。这太好了。不过我还行，你看看于谦那样。来对比一下，行。嗯，希望他们安全。嗯，再来。哦，这是马先生在高老庄里面。对，嗯，这变好了之后的猪八戒啊。来走。比较一下。哎，挺好啊，挺好啊。再来。哦，西游记啊，这是师徒四人。嗯，走一个。哇，哎呀，那猴我真没看出来是谁。啊，那是我吗？是你，是你，还是你啊？还有吗？没有了，快进，快收了吧啊。真寒碜。这是我们的网友，他叫小猪不会飞，由他提供的。谁有好作品，还希望您寄到这儿来，我们会选一二三等奖，请您到现场和我们的嘉宾和主持一起来互动一下。这个今天很高兴啊，请马先生到今夜有戏来做客来聊天。我手里有一资料，我乐半天了刚才。嗯，啊，他们跟我说马德华老师原来啊有一个名儿啊，曾经叫过马瑞。哎，这个不知你们谁知道这个事儿啊？瑞就是苏瑞的那个瑞。一个草字头底下一个贝，那个瑞，据说这个名字闹过好多笑话了，你给我们讲讲吧。其实这名字呀，嗯，我一直也没叫起来。嗯，那个时候不是都兴这个，也不是说兴啊，嗯，他演员有毛病，嗯，就是有那么一句话啊，不想当将军的士兵不是好厨子。哎，对，这都跟我学的，这都是。不想当厨子的裁缝不是好士兵，是不是？嗯，所以他就都当演员，他同样都想火。那错不了，是不是？嗯，那时候最火的就是苏芮。哦，那当年真红。苏芮那个红的真是的，啊，那个他比这个邓丽君还早一点。对对对。啊，他这个苏芮，所以哎，我说这个他苏。马瑞，瑞是我还查了字典了，是代表美好的。嗯，还起个艺名。嗯，你像人家张金来，人叫六小龄童。嗯，包括一些老先生，你说过去的什么银达子，对对，王庆林先生，对，梆子的名家，对，那都是艺名。嗯，所以我也来一个马瑞，也响亮，观众容易记。对，容易记。嗯，结果这一到医院的这一挂完了号，他再写的潦草点。嗯。马内，他把草头过去了。哎，改马内了。马内，嗯，15号马内，我一瞧这没人愿意，那甭说那这准是省略了呗，这我就去了。哎，这一看什么就又一会儿又叫马饼，嗯，一会儿叫马苗，哎呀，最后给叫成马肉。嗯，所以后来我一看，干脆
别费那劲了，别费劲了，别费劲，还叫马德华吧，踏踏实实的。我跟您说，那时候我如果要是像现在似的，像现在似的，那我没准就改郭马德纲了。那可不敢当，不敢当。老爷子非常的可爱啊。其实提起马先生来，就不能不提这个猪八戒啊。我们来聊一聊跟猪八戒有关的故事。电视剧《西游记》，我觉得可以成为一个永远的经典。翻拍的也很多，包括外国人拍的我也看过，但是我印象最深的还是这个，咱们这一版的啊。我刚才跟他们聊天，我说了，我说那会儿好像是高老庄先放了几集，让大伙儿看看。对对对，有这么一茬吧？对对，那说明我记得对。嗯，就是高老庄也前不搭村后不搭店儿。嗯，对，就这几集试播那叫。嗯啊，看开始试播的时候，就是我们最前期拍了一个，叫这个《除妖乌鸡国》。嗯，结果播完了以后呢。一堆砖头啊，哎呀，啊，完了之后就是想怎么改，这个部里头也很重视，然后又拍了一段，完了就弄了这个，高老庄这个又拿出来了，拿出来还到日本去参加那什么电视的一个国际的一个电视什么的那个展演，当时这个高老庄播完之后，我看就挺红的了，都说哟后边什么时候能演啊，都看这个，当时是谁请您去的？这演的这个活儿，嗨，当时我那个时候在北昆，北昆呢正演一个这个叫《孙悟空大闹芭蕉洞》，我那时候就演舞台上的猪八戒，就是一个朋友，他说你不到那儿去试试，我说咱电视剧一个是不认识人，电视台谁也不认识啊，再一个是。这个电视跟咱们这不挨着不搭嘎的事儿，这表演方法都不同，这咱们来不了。我是这个，别人说你这个，你应该多趟出点道来。我这人又好学，你像什么地方戏什么这那，我都爱学。完了之后我就想，这也是一个等于开拓一个新的领域吧，等于就是，完了就一脚就过来了。就去了，导演呢一看我这形象，反正是不尊，挺慈祥，挺慈祥。这完了之后说这个那什么，试试吧。当时有多少人要演这猪八戒？演猪八戒的很多，包括还有一个女的，这后来我都已经定下我来了，还有人往这儿自荐呢。那女的说我可以。不用带假肚子，我就直接在这儿，挺胖一女的。不是，这下说这你倒敢来，我们不敢放啊！你想他整个就光着膀子，光着膀子。他说我可以为了艺术，我可以牺牲。说你牺牲了，咱放不了，你这不是瞎掰吗？那不白牺牲了吗？所以我就说。那个时候呢，就是到我去的时候，已经前头有三个，我是第四个，有三个演员都不错的演员，我是第四个，结果呢，导演说你试试吧，当时弄了几个小品，小品也都是这个现钻头的，弄完了后来再让我准备一个小品，就这么着，反正连着弄了两次。就是初选后复选完了几次，最后导演拍板，就是马德华了。嘿，86版《西游记》是公认的最经典的《西游记》电视剧，20多年过去了，仍经久不衰，为人所津津乐道。好小子！在《西游记》里，最辛苦的要数马德华扮演的猪八戒，厚重的鼻子、耳朵和肚子。25集都播完了，观众也没能正眼瞧上猪八戒的真人几眼。幸好还有第7集，既收猪八戒中高老庄的一段戏份，让马德华现了现真身。八戒，挑担的啊。叫我挑担子。马先生演这猪八戒，一个经典的形象啊！好多人不太了解，马先生原来在昆曲剧院工作，对啊，京昆是一家，
京剧昆曲不分家，这个我可从来没听您唱过，今儿您来了是一好机会，我们欣赏一下吧，您给我们来两句。其实我开始是在京剧院，最早呢是跟我一个师哥，我们去到的中国京剧院，到中国京剧院呢，那个时候去，家里都不同意去啊，是吗？我不愿意让我们干这个，家里没有干这个的，家里没有干这个的，我那师哥呢，家里头也没有，我那个师傅原来是第一届武术学校的校长，哦，原来是练武术的，所以后来我们哥俩等于是偷着把家里户口本偷出来，偷着到那个中国京剧院去考那学员班，团代班，哎，学员班，14、13、14岁，14、15岁就到那儿。上那儿去报名，愣去，就愣去啊，就我们俩都愣考上了。我那个师哥现在是咱们非常有名的一位画家了，叫刘方廷，在文化部系统的，非常有名的一个画家。跟您一块考的戏校，一块考的京剧院。哎，入学之后您学的哪功啊？我呢，我最喜欢的，说句实话，我那个时候学的就是最喜欢的就是。裘派花脸哦，唱铜锤，对，最喜欢的是裘派花脸。这你想想，上学的时候，我上小学啊，走到半道上，那时候还没有无线电，那时候叫戏匣子。戏匣子，走到一个布铺卖布的，人家那个栏柜又高，那个画匣子搁这儿，走那儿正放着《探阴山》，我说一听好，《探阴山》。福德松啊，我这个就在那儿坐那儿听，哎呦，这一出戏听完了，两堂课过去了，到学校等于旷课呀。那是，这个老师就找家长，那还不请家长？回家我就一通暴揍，暴揍，真挨打呀、是真挨打。那时候在家里头，就我们家里头就我挨打多，吵啊小时候。所以就喜欢球，啊！但是到了这个剧团呢，一练功呢，喜欢武生，尤其大武生，那帅，高宠啊，赵云呐、呵，喜欢，可是我生性又好又贫，结果后来老师一看这孩子小花脸的料，唱丑了，就改丑了，所以后来就一直就演了丑了，就演小花脸了，演小花脸了。啊、由这个京剧院又到了北昆，从北昆又到了北京京剧团，就这么些年，这么些年。要说唱上，我是真是不谈不到唱。您客气了，给我们来一句半句吧，让大伙儿听听。就是现场年轻人多啊，普及一下我们的国粹，让马先生唱两句。我唱两句。现代京剧。哦，你听听现代戏啊。临行喝马一碗酒，浑身是胆，雄赳赳，酒山设宴，和我交朋友，千杯万盏回应酬，时令不好，风雪来的舟，马要把冷暖，时刻记心头。挺讲究，对吧？不成，我要在您面前一唱，这就是不行了。特别先生，您是哪行？真的，您是哪行？您瞧，您是说相声的吧？您唱的可是有滋有味，真的，我特别爱听。学点皮毛，我们是声音甜美，哎，真的，真的。您夸的我都不好意思了。您也来两句，我就知道不能白夸。刚才马先生唱的是现代戏啊，这个《红灯记》。我们台上也唱这段，但唱法不一样。我们前半句是京剧，后半句是二人转。临行喝马一碗酒啊，浑身是胆，雄赳赳啊。说相声呢，学一点皮毛跟专业的不敢比。我们是唱着玩的，不，您唱的，我您那个时候这个
我们有的时候跟评戏，有时候也是唱着前半截两下锅了，您说对对，两下锅，后头就是就改了这个评戏了，也有这种情况。过去唱戏有时候京剧、评剧，包括河北梆子河北梆子，包括昆曲，对，昆曲那时候没有饭吃了，怎么办？就跟河北梆子啊，什么这个京剧啊，就在一块儿同台演出，一起合作，这叫风搅雪，两下锅或者是三下锅。对啊，这是过去来说啊。您现在退了吗？退了啊，从北昆退的。我是从最后又调了，又到了这个评剧团。这最后从永庆评剧团退的，那挺好的。这戏拍了多少年了？拍了，到现在拍了有82年开始拍，您算算，有20多年了。当时拍的时候就拍了6年。我的天哪！那跟团里怎么说？请假呗。哎呦，那个时候我这个团里头吧。有这个15出戏，我有13出有时，而且呢，里头有将近10出，我还比较重要的角色，活还挺大，活还挺多，结果后来我怎么办呢？我就采取咱们这个组阁一样，老中青嘛，我是上中下，我这个下面先跟这个我这师哥师弟们，这活你来，我教你。你替我，你替我，那活他来，那个这全都安排好了，把活都送出去。中层领导那儿，我求得他对我的这个理解，我跟他说这没问题，他不够演出水平，我不走啊，这完了说成，您得帮我上头说话，完了，再到院里头，院里头找院长，院长不行，那不行，完了之后，这就一块儿，连那个基层的我全都叫我一块儿。给我当说客，可以，最后说成，去多少日子？我说我这也就是这个5个月半年，也就这样。结果人一来签合同2年，那不成嘛？那后来我说那1年1年签，就这么着推着走，就把这活儿都干下来了，连活6年。这个都去了哪些地儿啊？这个地基本上都去了，各省都到过。我的天哪！这个内景外景哪儿有爬山过水，对，这个我特别佩服，就是能沾胶水这一点。对，这些年我们也拍戏，我挺触头这个胶水的。你想，我就有时候沾一头套或者沾一胡子我都触头，那我一琢磨这个，我跟六小龄童老师也聊过这个，这一沾从里到外，对，观众看的时候觉得哎呀，猪八戒真可爱，那个醉啊。是，你给我们讲一讲吧，这沾头套沾胶水这个。这个沾的这个多难受咱不说，咱就说卸下来。天气热的时候，它这地方它老捂着，它就不是痱子了，就跟那个水泡似的。怎么办啊？就沾耳朵，尤其耳朵这一块。完了之后就得拿一个那个牙签儿，给它捅破了。撬开的。对，捅破了。完了之后呢，因为这捅破了，完了之后就弄完了，就沙得很啊。第二天还得要粘呢，怎么办？再粘的时候就把那个咱们叫餐巾纸吧，剪成一小块一小块的，哪儿破了就上那一贴，就盖上它，然后这上头刷胶，就这样。完了之后呢，这个晚上睡觉的时候，那个时候那个睡住的招待所吧，或者是这叫宾馆。这个枕头上头都有一个毛巾，就是枕巾，半夜能给你憋醒了。他那个胶啊卸不干净，也是光头，上这躺着睡觉，你晚上要是翻个身子，翻对了行，翻不对他就整个捂上了。半夜过来了，这憋醒，就拽半天，好他妈这毛巾给粘上了。你说就他不可能全都卸干净了，受这个罪。我听他们拍三国的跟我念叨过，就是演关羽的这位，关羽甭说了，卧蚕眉丹凤眼五柳长髯，这胡子跟这粘，天天这么磨，2年，到后来到什么程度呢？这只要一摁，这顺着脸往外滋，那能呲就出去。真是这个我特别理解，这太难受了。我那年夏天拍水浒，拍那个王英扈三娘的时候，就是。这粘完之后呢，这拿汗呢把这胶水就冲下来，整个脸都肿了。后来有一段时间我不能闻那胶水，他那一拧盖我这就抖了。是，
我跟您说，每天要化妆的时候，一进那个化妆室就犯怵。是，那是导演猴子八戒。嗯，快点化妆，也得浇妆啊。啊，这儿催。嗯，两个化妆师，我一个，张金来一个。嗯，就是快点，你这儿催呢。嗯，就先把这个该化的，嗯，这个都弄完了，把耳朵粘上了。嗯，他那儿呢是把那个头套戴上了。然后呢，就是这脸就舍不得粘，这是催了半天。我说你快点吧，先是你的。嗯，他说你快点吧。对，这时候这导演一嗓子，完了没有？完了，这赶紧的，不粘不行了。对了，我说抽风当不了死，粘上吧。这一粘上就是一天。嗯，中午吃饭，人家都吃饭，我们俩看堆儿。因为什么？不能张嘴。嗯，您比如说要喝水，有时候拿了吸管，没有吸管怎么办？就弄那瓶子往里倒，嗯，倒一口，嗯，要不一下就开了，开了就得拿酒精，怎么办？开了先擦，掀开以后拿酒精蹭就擦，擦完了之后还得扇干了，拿这个酒精哗哗哗，跟那个涂墙的似的，嗯，我说你们这贴壁纸的，嗯，完了之后啪再弄摁住了，弄完了边上再贴上沙。特别费劲费大，嗯，特别费劲。还有那个月光宝盒演曹操那会儿也是，嗯，然后呢，那个倒省事儿，嗯，啊，粘个胡子就完了。到中午吃饭，嗯，化妆好心眼儿，嗯，我给您卸了吧。我说别去，我宁可带着他吃东西不方便，我就落粘一回。嗯，对，我这卸了一会儿还得来一回，那更难受那个。是，嗯，所以说呀，啊，这个演员的这个辛苦啊，观众是无法理解的。嗯，你看电视，尤其看武戏啊，叮咣五四这一打，日八一飞，呼真好，就这。10秒8秒我们得拍4-5天。对啊，没黑没白的，包括刚才说了粘头套啊，我看您还弄一大肚子。对啊，就所以我就说，嗯，这个粘上脸，嗯，再我再把肚子戴上，嗯，它这分量就不一样了。那是，这干什么全都别扭了。嗯，所以你还得要找他那个感觉。您瞧我这肚子，嘿，这是当初拍戏用的那个吗？嗯，对。这是哦，崩到胖袄上了，崩胖袄上了。哦，您先掂掂分量。哎呦，我的天哪！好家伙，咱们到这儿来说吧，嗯，这还真挺沉的，这个啊。嘿，老郭今夜美梦成真，真的很给力，做的还真细致。您是不是？我试试，我试试嘛，试试。家伙很亲人，你说当个演员容易吗？别我试试，我试试嘛，试试。好家伙，很亲人。你真好啊，有点分量。我就简单的给您记上。哎，咱这要全记上，您就喘不过气来了。嚯，这可真有点分量啊！这要是冬天呢，还落一暖和。嗯，要是夏天这好，夏天我跟您说吧，啊，就是这个顺这个，就不起痱子，就顺这个脊梁沟啊，一直流下去，全是塌的，全是湿的，嗯啊。欢迎收看天津卫视。而且我跟您说，您一哈腰，嗯，上那儿一蹲一坐，您看，哎，这儿正好磕您磕脖子。哎呦，我的天！嗯，你说当个演员容易吗？是吧？别介了。啊，欢迎收看天津卫视极限游戏。这可真不容易啊！这是一个什么材质？橡胶。这个是这个什么的？这个鼻子，硅胶。哦，硅胶的。嗯，他们说做那个整容什么就填充硅胶的，对，填充这个。哦，我了解了啊，了解了。这一会儿半会儿行，这一天再勒上半上，从上穿上。我的个天哪，啊，真挺好的。我能求您点事儿吗？啊，您说，您给我解一个吗？这真不错，这是当年您拍戏用的是吧？对，嘿，来岳云鹏帮着接一下。哎，演员的艰辛真不容易，来，咱们坐着聊，坐着。哎呦，慢点，没事。哎，你这戏有点过啊。嗯，我跟您说，到那个泰国去的时候，嗯，这放在一个那个什么里头，嗯，放在一个那个，就是那个编织袋里面。啊，
这个组里说您这倒点什么？嗯，那时候不是净是那二道贩子倒衣裳呢，您这倒点什么？嗯，我说我这倒点下去。上这个火上这飞机场，因为它是分离式的，全是个人拿，您这得称上多重？嗯，整5公斤，10斤。我的天哪！嗯，天天背着10斤这个，哎，可了不得啊！这是当初拍戏用的那个，嗯，然后您就留作纪念了。对，啊，这挺好。就不断的这个修补，还修补过呢。嗯，啊，上上色什么的。对，到时候给他弄弄。我还沾着胸毛呢，这猪八戒。勾的，勾上一根根勾的，粘不住。真细致，得合多少钱这个？这个，这是无价。罢了，这句话说到根儿上了啊，无价不卖。当然你要出钱咱们上这一气儿这几年拍起来啊，这几位主演都成了良师益友，都好朋友了。据说当初张金来就是六小龄童老师那媳妇儿也是在组里认识的啊。对，在组里搞了对象，结了婚了都。对，媳妇儿当时她跟着干嘛的？原来是我们的场记，哦，做场记。现在也是导演了。是吗？嗯，好场地熬到最后都做导演。嗯，我们看看侯夫人的照片来。哦，他还串戏来着。串，他这个串了一个宝相国的一个那个皇后。哦，他还有一个串了一个使节。哦，我呢正好演一个大臣，也是一个使臣。就是这个。对，就是这个。哦，完了后来我们俩拍了一张照片。嗯，我说我还说咱们等于是《西游记》外边的戏，等于是两个使臣，咱俩勾搭上了，跟张金来一块开玩笑。还有吗？还有一张。这是他们的生活照。啊，叫于洪。于洪啊，嗯，现在是于导。于导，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姑娘。哎，那孩子多大了？他们家孩子有17、18了吧？哦，这么大啊，挺大的了。嗯，这个除了孙悟空老师之外，就是唐僧了。最轻生的应该是唐僧了，对，应该是剃一大光头也不用粘，嗯，是不是？也就穿点衣裳就完了呗。到时候还骑着马。就是啊，东西都别人拿着，换了好几个了。嗯，三个是几个？三个。我们有照片。嗯，这个是第一个，实际上是第一个啊，哦，因为开始拍的时候除妖无极国嘛。嗯。除了无极国三打白骨精那儿开始拍的。嗯，这是第一个唐僧，叫汪月。嗯，后来就见不到这个演员了，很少演戏了，他去当老师去了。哦，现在在中国戏曲学院做教这个表演。好，哦，这叫徐少华，这都知道了。哎，对，这是第二个。后来去日本了，好像说是没有，他现在在山东。在山东呢？山东这个山东省话剧院的副院长。哦，为什么当初拍了一半就要换人呢？这个是跟他个人有点问题。哦，当时拍了一半呢，他去上学去了。嗯，上学呢，这个等于就是说不好听一点吧，就是因为5块钱。怎么因为5块钱就这那个时候没钱呐。他那一集是女儿国。嗯，女儿国他戏很重。嗯，然后呢那个稿费，那时候叫稿费不叫片酬。嗯，稿费呢比我和这个张金来还少5块。啊，他说我能不能跟德华他们一样拉平了啊。导演说你怎么能跟他们俩比，他们俩沾上那个的受多大罪。这已经给你涨上来了，因为平常的时候我们就等于是我和六小龄童我们俩是80。嗯，一集80块钱啊，那是涨着钱了。嗯，开始时候是50。嗯，等于是后2年80。嗯，所以呢再说50就太念作了。这一直就说80，等于这个谁呢？这个徐少华呢，一直就比我们少10块。好，他等于是70，他差10块钱浇水钱。对，那个严怀礼呢，就又少10块。哦，严怀礼严先生那也沾呢，是，但是他活轻省。哎，对，活也轻省也不轻省，就是还挑着担子。哎，
当时就因为这个钱没谈妥，少华老师没有再演下去。对，他主要是还一个学习，上课，其实上课就可以函授也行，那个就是他那个山东艺大，最后他就不干了，山东人轴啊，说什么也不来了，啊，就不来了。啊，那结果换的是我们第三位，对，迟重瑞了，迟重瑞，啊，他演的是最多的了，他演最多的啊，最多的了。他跟您谁岁数大一些？我还是我大，还是您大是吧？我们这个唐僧大，我们这四个人里头是这走了的这个严怀礼年最长，下面就是我，然后就是迟重瑞，张金来，最年轻是六小龄童，那最年轻。看这个唐僧看的是最多的了，他演的也多，现在还演戏吗？现在基本上不演了啊，基本不演了，发福了吗？还好，保持的还非常好。是吗？五十多，也快六十了。也快六十啊，五十八了。好多人都觉得他就是唐僧似的。是，确实是他的到这个，尤其到这个国外，这是对他还挺什么的。说这个迟先生唱歌唱特别好，唱得不错，是吧？嗯，我看过一张照片，是在现场，是在哪儿？就扮成唐僧这样，还拿一话筒啊？对对对对对，那是跟哪儿啊？那太多了。那说不过来了，说不过来了啊！据说年轻的时候，很多女观众、女影迷特别喜欢他。他还好。他谁不好？不是，我就是说他在这方面，他还挺好。基本上就是喜欢他的不单是女影迷，有的男影迷也喜欢他。尤其你像我们到新加坡去。到新加坡去，他不是喜欢他，并不是说他因为他长得俊，长得漂亮，而是觉得他演的这个人物，就觉得他就当唐僧这么唐僧，对，拿他当佛，人家给他送什么什么，送这个项链啊，送什么这个香啊，送什么的，就是送东西特别多，尤其那种信佛的那些人。尤本昌老师跟我聊过天，他到新加坡去的时候，当地人就拿他当济公，对啊，特别的崇敬，特别的这个喜欢。那么马老师关于猪八戒还有什么秘密没说呢？我们今天来好好聊一下。下期节目中，马德华接茬做客，聊聊生活中的师徒四人，聊聊那些只在今夜才说的事儿啊。电王，行了行了，扶着。